我操，鸳鸯，鸳鸯哎，真他妈吃瘦啊你啊！他这么录我都不好听。他太放飞了，他给人留出来的空间有点小。对，鸳鸯哎，叫你在干嘛？吃瘦啊你啊！闭上你那张鸟嘴！我看彭放又来了，真的是。你要拿彭放的就那什么、来一下吧，对彭放还是、你还真得听着，听要不真的要不然不好接的就更不好接了。我和鸳鸯的事情彭总都知道。知道这么一点。彭总，大家都是男人，互相理解一下，希望你能保密。顾总，怎么不请我上去坐坐呀？好歹咱们也曾坦诚相见过，还是你害怕了？小云啊，是这么回事啊。我呢，一直挺喜欢狗的，但也不是什么狗都往家里领。你，哀嚎，对，应该有哀嚎。给这段都会做就很好。鸳鸯变身了。我喜欢和你住在一起，我不想搬走，反正你别想赶我走。走吧，要迟到了。啊呜呜呜！怎么那么渴呀？狂犬病，他们说就会特别渴。那我现在非得叫两声。嗯，你一直看着我干嘛？我在想怎么跟袁总说。哎呀，没必要让我爸知道。不行，这种事我不能瞒着袁总。你先出去一会儿，我给他打个电话。王八蛋，打官司输了就来这手。让你们一个子儿都别想拿到，还要为今天的事付出代价。来这手之后哈。好。马上。我太饿了。好了，没有了。好的。我要让你们一个子儿都拿不到，还要为今天的事付出代价。你这个投对了胎的大少爷肯定不明白。我用不着明白，反正你想功成名就，我会帮你。你想要的我全都给你。你小子，我一杯酒就喝多了吧？怎么看你最近越来越讨人喜欢了？我本来就讨人喜欢。以前可真没看出来，现在看出来也不晚。怎么样，我讨你喜欢没有？有一点。回家，我想要。用不着上楼，就在这儿。不行吧，有人怎么办？谁是悬浮谁是思念天边下路春风秋月。有那个啥，有请转一下。再次杀青了。走着，你跟他们比差一点。哎，别动我。别动。闹够了没有啊？看你最近是越来越讨人喜欢了。我本来就讨人喜欢。哼，以前可真没看出来，以前可真没看出来，现在看出来也不晚。